很有用吧，各位。老哥叫声吗？对，有声音吗？有有有，上车吧，你要去哪儿？等我一下，我突然脚动不了。老哥，你想去哪儿？救治中心。喂喂喂，老哥，你是新移民吗？嗯，对，所以我不知道路在哪里。啊，新移民啊，不开你单啦、啊。哇，对我这么好哦。哎，新移民总是要有点优惠啊。好，那大哥你怎么称呼？你叫我养乐多就好啦，计程车行的、啊。好的好的，我赚到钱会给你的。你要小心啊，这个镇子的黑帮不要去惹啊。你惹了，可能走在路上就被绑上车啦，你自己小心啊。好，这边也这么凶哦。哎，这边看人的、啊，有些黑帮很好讲话的、啊，给钱了事啊。那请问后座这位是？那个是我计程车的市民啊。哇，哎，后面的妹子你好。还是你想要买茶、啊？这个卖你个3000块呗。我没钱啊，大哥。东道府服务啊。我没房、没车、没钱啊。好啦，算我们有缘啦、啊。等我一下，我去银行救济你一下，以后有钱再还啦、啊。我不用啦，不用啦，不用啦。你确定不用吗？不确定哎、欸。这里啊，选好职业啊，或是你想当警察也可以啊，最近警察缺人啊。嗯，警察哦，修车行跟计程车行都满啦，这没办法啊。好的好的，我再看看，谢谢咯。你要不要考虑啦？好，谢谢。可以跟你要个名片或什么吗？以后好方便找你。哇，你加我手机号啊，12202啊。请问怎么输入手机？我第一次买这支。来，你想象你有一个键盘啊，按下 F1， 然后联络人右上角会有一个加入啊，一个加加的符号啊。里面的职业看你喜欢哪一种啊。嘿，大哥，你加你的电话号码再一次。12202啊，12202哦，对啊，12202啊，里面有很多职业啊，看你喜欢哪一种啊。好，那刚刚多少钱？我赚到钱还给你。不用啦，这新人待遇啊。来，你要站在这个圈圈里面。不会啦，大家都这样过来的。按就业选单，然后看你喜欢哪一种啊。好，谢谢你。你先去忙吧，等等，还有人在等。带你去你上班的地方啊。不然你也没车啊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可以先赚一点钱啊，然后去买车的地方。一台2000块的代步车啊，最近市府也有开放机车啊，看你要不要，也可以买机车啊，看你啦。好了，我选好了。选好职业了，来吧，上车吧。你选什么职业啊？裁缝的。哇，裁缝啊！我记得这岛上裁缝也有一个叫甘斯特的、啊。
哎、欸，等等啊，我有事要忙啊，简讯来了，我帮你接一台跟市民借车啊。不要啊！哈。大哥，这合好法的，吗？这台就给你这啦，合法的吗，你大可以带去哥？上班的地方。老哥，这市民人很好的啊，不要被警察看到啊，赶快上车吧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他、啊、这个事情被抓到，你要自己想办法啊，这警察很凶的啊。哦，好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哥，忘记提醒你了，老哥。想象一个键盘，按 K，有，我有戴你安要全系安带。全带啊，不然人会飞出去啊。现在住院很贵啊，一次15,000啊。谢谢，谢谢，好。再告诉你个消息啊，那个医，这个城镇的医院都是疯人院啊，你进去了，自己好自为之啊。啊、哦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然后你想认识朋友就去车库啊，车库很多朋友啊。好，谢谢你。遇到好人，可是下雨天真的好烦哦，喜欢下雨天。啊，头痒，抓一抓。好像是在这里，我回转一下吧。这个怎么像理发店啊？等一下啊，我走错店了。我看一下哦，是理发店吧？找一下。装店不是。哦，这里啦，开封丝更衣，这里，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干嘛撞我？欺负新来的？我被撞这边的市民好凶哦，我的车快坏了！他撞我，我的车快坏了！哇！太夸张咯，坏了啦！哇，这怎么办？这不是我愿意的，应该可以用这个吧？哇，我可以吗？该要用吗？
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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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最凶，你最凶。夜长漫漫，这个雨下得好，好心累哦。怎么红灯还没完？红灯呢？哦，好，走了。啊！完了，闯红灯了。警察满了啊！警察、技工、医护好像都满了，刚看是这样子。有吃吗？可是我一个菜鸡去当警察，找死吧！哦，我靠！刚绿灯马上黄灯哎，我天呐，轨道好恐怖哦！轨道都这样吗？你为什么来蹭我？哇，好难过哦，这已经不是我的车了哎，我要这样对待他。走了，走了。哇塞，在玩红绿灯游戏哦，有那么多红绿灯。不是啊，这红绿灯太多太久了啦，马上绿灯，马上红灯的诶。我怎么这么乖？哎、欸，第一天当然是乖一点啊，后面要乱在后面再讲啊。好啦，走喽。有喽，不然我可能1个小时后还没到吧。第一天来这个新环境，当然要乖一点啊，不然。危险呢、欸！